今天我们要讨论一个令人震惊的健康警讯。医师警告，80%的脑中风从腿开始。许多人以为中风是毫无预警的晴天霹雳，但事实真是如此吗？其实不然。身体往往会在中风真正发生前的数周甚至数个月，就透过双腿发出求救讯号。尤其是60岁以上的长者，如果腿部出现某些异常征兆，千万不要轻忽，因为这可能是大脑血管在崩溃前最后的警报。只要及早发现并就医处理，我们还来得及扭转危机。俗话说，人老腿先老，双腿的状况往往最先泄露出健康隐患。无论是走路速度变慢、腿脚无力，还是时常感到酸麻疼痛，这些看似平常的现象，其实可能暗藏着中风的前兆。有统计显示，在我们的国家，平均每47分钟就有1人因中风而离世。这样的数据提醒我们，提高警觉有多么重要。如果你的腿在60岁后开始频频出状况，绝对不能一味归咎于年纪大、退化或昨天走太多路等借口。脑中风大致可分为缺血性中风和出血性中风两种类型，前者约占所有中风案例的80%，也就是血管阻塞引起的脑梗塞，后者约占20%，则指脑血管破裂出血。缺血性中风往往有较长的形成过程，血管会从轻微狭窄逐渐恶化到严重阻塞，期间身体可能释放一些警讯。而出血性中风则可能像气球爆裂般突然发生，在爆发前很难有预警，除了长期高血压等危险因子可略为提示风险。因此，我们将焦点放在较常见的缺血性中风，以及那些在脑血管完全罢工前身体透过双腿发出的求救信号。有临床经验指出，高达 80% 的中风患者在发病前都曾出现过腿部的警讯。可惜约9%的人在倒下之前，将这些求救讯号误以为只是单纯老化或疲劳所致，结果错失了宝贵的预防时机。为了避免悲剧发生，我们今天就来深入解析双腿7大中风前兆。每一个前兆都像是大脑透过腿部发出的 SOS 求救信号。我们不仅要认清这些信号的样貌，还要学会如何和一般的老化现象做区分。尤其重要的是，一旦察觉这些征兆，就该立即就医检查，在中风真正发生之前采取行动。现在就让我们逐一拆解这7个警讯，看看我们的腿在说什么，以及我们又该如何应对。第一个前兆，单侧腿无力。假如有一天你发现自己一条腿突然使不上力，站起来时那条腿仿佛软掉，差点支撑不住身体，这就是一个相当典型的警讯。许多人会以为腿软没力是因为年纪大、肌肉流失，或者只是蹲太久站起来一时循环不良。然而，中风前兆的单侧腿无力与一般的腿脚无力大不相同。首先，它通常只发生在单边，例如左腿的力气突然不如从前，而右腿依然正常。其次，这种无力感可能出现得很突然，在没有明显诱因的情况下，腿部就像被抽走力量一样。举个例子，早上起床下床时，左腿忽然虚浮无力，需要扶着墙才能站稳，但过一阵子又恢复了些许力量。这种反复的单侧腿无力很可能不是单纯的退化，而是脑部某处血管短暂堵塞，小中风在作祟。要区分中风前兆的单侧腿无力和一般因劳累或关节问题导致的腿软，可以注意几点。老化或关节退化造成的腿无力，往往伴随膝盖或髋关节的疼痛僵硬，而且多半两腿都会逐渐变得没力，过程比较缓慢。您可能走久了，双腿都酸，休息后有所缓解，这多是肌肉疲劳或关节炎的表现。但中风相关的腿无力则没有疼痛，纯粹是神经传导不良引起，而且通常休息后也不会完全改善。特别是如果连平常拿得稳的茶杯或菜刀此时都握不太住，显示同侧手臂也无力，或者笑起来发现嘴角有点歪，那更是典型的中风讯号，需要立刻就医。单侧腿无力看似一时的失衡，实则可能是大脑供血不足的早期表现，千万别任由它自行恢复而不闻不问，因为下一次它可能让你真的跌倒，甚至引发不可逆的瘫痪。第二个前兆，腿部麻木，感觉迟钝。除了无力之外，腿部的感觉改变也是一大警讯。
如果经常觉得一侧腿发麻、刺痛，好像有千百只蚂蚁在腿上爬，又或者皮肤触觉变迟钝，仿佛垫了一层厚厚的东西，这都可能是脑中风的前兆。有些长辈常抱怨腿麻，起初他们以为是坐姿不良导致的血液循环暂时不佳，或者怀疑是腰椎骨刺压迫神经。然而，中风前的麻木通常集中在单侧的整条腿或一侧身体，而且可能无预警地发生。例如，您在看电视时，突然发现右腿从大腿到脚趾都麻了起来，好像不完全属于自己，站起来走路也觉得脚底踩不太到地。如果这种麻木感在几分钟或几小时后消失了，千万不要庆幸事情就此结束，这很可能是一场短暂性的脑缺血发作，也就是俗称的小中风。研究显示，小中风过后3个月内发生大中风的几率大幅增加，特别是发作后7天内就中风的比例高达1成左右。因此，腿部的异常麻木绝对不容忽视。如何判断腿麻木是否和中风有关呢？我们可以留意麻木的范围和伴随症状。一般坐姿不当导致的腿麻，俗称坐骨神经踩到了，通常是双腿或仅限于小腿以下部分麻，而且改变姿势或稍微走动后，麻木感就会逐渐消退。至于慢性周边神经病变，例如糖尿病引起的神经病变，则多半从脚趾开始麻，慢慢向上延伸，呈现长期对称性的麻木。而中风相关的麻木，则常常突然在单侧整条腿出现，可能伴随同侧手臂的麻木，甚至脸部麻木。此外，它还可能合并其他中风征兆，例如短暂的说话不清或视线模糊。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千万别自己按摩或拖延，应立刻前往医院告知医师近期出现的异常，必要时安排脑部检查，如 MRI 或电脑断层，以确认是否有小中风发生。第3个前兆，走路脱脚、抬脚困难。你是否注意到自己或长辈走路时，脚步声比以往更重，鞋底磨损特别厉害，甚至时常被地毯或门槛绊到？这可能是因为垂足现象，也就是所谓的脱脚。当大脑掌管腿脚活动的神经通路受损时，走路时脚尖容易无法正常抬起，造成步态变得不协调。常见表现就是行走时一脚抬不起来，脚尖下垂拖在地面，发出啪嗒啪嗒的拖地声。家人可能笑称，你怎么走路像没抬脚啊？当事人自己则往往没有立即察觉，直到某次因为脚尖拖地被绊得踉跄，才惊觉不对劲。脱脚的出现意味着神经肌肉协调的精细控制出了问题，许多情况可能导致垂足，例如腰椎间盘突出压迫坐骨神经、周边神经病变，当然也可能是中风的早期信号之一。如果是中风前兆引起的脱脚，通常会伴随同侧腿部的其他异常，例如我们前面提到的无力或麻木，同时上肢也许也有轻微症状，比如拿东西的手劲变弱等。最明显的是，这种脱脚往往发生得很突然，昨天走路还好好的，最近几天却开始时不时绊脚。反之，如果是周边神经受损，比如腓神经麻痹，可能有特定姿势或动作诱发，且往往只有抬脚困难这一项症状，而没有其他中风相关表现。无论如何，只要出现走路脱脚的情况，都应该高度重视。医师会透过临床神经检查来判断问题来源，究竟是大脑发出的指令没传到，还是腿部神经肌肉本身出了毛病。千万记住，我们的双腿不会无缘无故改变行走模式，当它开始拖拖沓沓，就像在提醒主人，我的控制系统可能出问题了。这时候我们一定要倾听。第4个前兆，平衡不稳，莫名跌倒。上了年纪后，行动难免不如以往灵活。然而，如果一个平日走路稳健的人，近期内频频出现身体失去平衡的状况，甚至莫名其妙跌倒，那就不是简单的老化可以解释的了。中风发作时，患者常因半侧肢体瘫痪而跌倒在地。然而，在真正的中风发生前，小中风或脑部供血不足也可能让人突然脚下失控，来个预言版的跌倒。您可能经历过这样的瞬间，走在路上好端端的，忽然间眼前一黑，腿一软，人就往前倾，差点摔倒，几秒钟后又恢复正常。
让您以为只是一时头晕或踩空。然而其实这种稍纵即逝的平衡失调很可能就是中风警讯。当大脑的小脑或控制平衡的回路短暂缺血时，就会出现类似喝醉般的步态不稳。同时，如果脑干供血不足，还可能出现短暂的意识模糊或眼前发黑，让人措手不及的跌倒。和单纯的姿态不稳或耳石脱落、内耳平衡问题不同的是，中风相关的平衡问题往往突然发生，且可能伴有其他中风症状，例如一侧肢体无力或脸部麻木。而内耳平衡问题通常会引起持续的头晕目眩，一旦跌倒后人觉得天旋地转，不太可能在几秒钟内就完全好转。因此，如果出现没来由跌一跤的情况，即使当下人已恢复清醒站起，也务必尽快求医。医师可能会评估您是否有短暂性脑缺血的情形，并透过检查找出原因。别等到真正倒下无法自行爬起，再追悔莫及。记住，平衡感无故失灵，就是大脑在按警报铃。医师就曾分享过这样一个案例，某70岁的老先生在一次严重中风倒地后被紧急送医。家人回忆起中风发生前的2周内，老先生曾无故跌倒过3次，每次他都归咎于地滑或一时头晕，但其实那都是中风到来前的最后警告。可惜当时他没有及时就医检查，终究没能躲过瘫痪的厄运。由此可见，莫名的跌倒绝对不容轻忽。第5个前兆，腿部肤色改变、皮毛异常。除了神经讯号，双腿的血管状况也是预测中风风险的重要线索。大家可以低头检视一下自己的小腿和脚背，皮肤颜色是不是健康的红润，皮肤表层是否有光泽，汗毛是否正常生长。如果发现腿部皮肤显得特别苍白，或是有些发紫发黑，甚至皮肤变薄发亮，汗毛脱落变少，这都不是单纯衰老那么简单，而可能是腿部动脉硬化导致局部血流不足的警讯。简单来说，当送往腿脚的血液减少时，腿部组织因缺氧而发生颜色改变，轻则皮肤比其他部位苍白，按压指甲后血色回流很慢，重则因长期缺血，皮肤呈现紫感或暗红，甚至出现难以愈合的伤口、溃疡。尤其小腿毛发稀疏，皮肤细薄干燥，往往意味着局部循环长期不良。这些表征就好比树木的树叶枯萎，暗示着供养它的水源出了问题。对我们而言，水源就是血管。如果腿部动脉已经因为粥样动脉硬化而狭窄，出现了上述肤色和皮毛改变，那么可以推测，大脑的某些供血动脉可能也正经历类似的状况。毕竟，动脉硬化往往不是局部单独发生，而是全身性的动脉老化。腿上的血管是身体末梢，就像河川末端的支流，最容易因为水量不足而干涸见底。一旦发现末梢已经干涸，那么上游供应也一定岌岌可危。有些人会把腿皮肤发白发紫归因于天冷、冻着了，或觉得年纪大了，皮肤变薄是正常现象。但如果您发现这种变化持续存在，甚至不对称地只发生在一侧腿，那务必提高警觉。此时最好去医院检查腿部的血管状况，例如进行下肢动脉超音波或怀宫指数测试，评估腿部血流是否畅通。如果证实腿部动脉硬化严重，不仅需要处理腿部的问题，更要积极检查脑部和心脏的大血管，因为那里很可能也有斑块正在酝酿堵塞。别忘了，我们看到的腿部肤色改变只是冰山一角，冰山水面下隐藏的部分，也就是脑血管的健康状况才是我们更要关注的。第6个前兆，下肢浮肿、静脉曲张。除了动脉，腿部的静脉异常同样值得注意。许多年长者的小腿会出现静脉曲张，表现为腿上青筋暴露、蜿蜒凸起，或者脚踝、小腿有些肿胀。多数人认为静脉曲张只是久站久坐造成的静脉压力大，顶多让腿觉得酸胀，并不致命。然而，静脉问题可能间接引发严重后果。我们的静脉负责把血液从腿脚送回心脏，如果静脉血液回流受阻，血液长时间积在腿部，下肢就像水塘一样淤滞，容易形成血栓。深部的静脉血栓一旦生成，最可怕的是它可能脱落，随血流一路跑到肺部，造成致命的肺栓塞。
如果心脏有卵圆孔、胃壁等先天缺陷，血栓还可能从右心进入左心，进而冲上脑部，诱发中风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据统计，大约1/4的人都天生存在卵圆孔胃壁，心房中隔上一个小孔，平时可能对健康毫无影响，但一旦深部静脉出现血栓，这道潜藏的小门就给了血块直达脑部的机会。换言之，腿部出现的肿胀和凸起的青筋是在向您示警，血液回流出了问题，必须及时干预。如何分辨一般的水肿还是中风前兆呢？通常静脉功能不良导致的腿部水肿在傍晚时会比较明显，休息并把腿抬高后可获得改善，而且双脚往往同时肿胀。比如有些女性久站1天后小腿有些肿，鞋子变紧，这是比较常见且相对无害的情况。但如果发现单侧腿突然明显肿胀疼痛，按压时会感到痛且皮肤留下凹陷，那就要高度怀疑深部静脉栓塞。深部静脉栓塞常在长时间静止不动后发生，例如长途飞机旅程结束或大病卧床期间。它的危险在于血栓随时可能移动并造成严重后果。医师会询问您近期是否曾久坐不动，并安排腿部超音波来寻找血栓。一旦确认，就需立即治疗，例如使用血栓溶解剂或抗凝血药，以防范血栓移行引发中风或肺栓塞。至于慢性的静脉曲张，也不要掉以轻心。长期静脉压力偏高会让微循环变差，腿部皮肤可能出现色素沉着、湿疹，甚至溃疡感染，增加身体发炎反应与慢性疾病风险。有静脉曲张的人更要特别注意心血管的保养，控制好血压、胆固醇，避免久坐久站，多让腿部活动，必要时穿弹性压力袜协助静脉回流，减少血栓形成的几率。简而言之，别小看腿上的青筋和水肿，它们既是双腿在向你喊累，也是整体血管健康在对你拉警报。第7个前兆，走路腿痛，频繁抽筋。最后一项腿部警讯，许多人可能会误认为是缺钙或过度劳累，那就是小腿疼痛和抽筋。不少长者把腿抽筋当作家常便饭，有人半夜睡到一半，小腿肌肉突然痉挛疼痛，也有人走路走着走着，小腿肚突然又酸又紧，非得停下来休息。其实这很可能不是简单的缺钙或筋膜炎，而是间歇性跛行的表现，也就是腿部动脉供血不足所导致的典型症状。当你行走时，腿部肌肉需氧量增加，如果动脉狭窄，无法提供足够的血液，肌肉就会因缺氧而产生酸痛和痉挛，不得不停下脚步。一旦休息片刻，因为肌肉需求下降，血流暂时追上供应，疼痛就缓解了。这正是间歇性跛行特有的走走停停现象。如果你发现自己最近走不到以前一半的距离，小腿就抽痛得非停下不可，而且只要一停下来又慢慢好转，千万不要只以为是年老体衰，这是腿部在向你暗示，供应它的血管可能已经严重阻塞。有研究指出，下肢周边动脉疾病患者未来5年内罹患中风或心脏病的风险大约是一般人的2倍以上。因此，走路腿痛绝对是重要的警讯。有些人腿抽筋发生在夜里平躺休息时，这可能代表下肢在静息状态下的血液供应都无法满足组织需要，被称为静息痛，是末梢循环极度不良的表现。这种情况下，往往需要把腿垂到床边才能稍微减轻疼痛，因为借助重力可以让更多血液流入腿部。如果出现夜间频繁的自发性腿部痉挛疼痛，务必要找医师评估心血管状况，包括腿部和脑部的血管。当然，偶尔一次抽筋不必过度恐慌，可能只是天冷或运动后乳酸堆积，但频繁且规律出现的腿部酸痛抽筋就应该视为潜在的危险信号。我们可以先请医师检查是否缺乏钙质或镁质，或者近期有无服用利尿剂导致电解质失衡等。如果排除这些因素，那就更要考虑血管问题了。别忘记，动脉硬化就像锈蚀的水管，一处生锈狭窄，其他地方也往往不会安然无恙。今天腿痛让你停下脚步，可能正是为了避免明天中风，让你永远停下人生的脚步。务必重视这样的痛则不通讯号。还记得一位患者，68岁的李阿姨，常年觉得双腿冰冷乏力，
走路不到5分钟，小腿就疼痛难耐，不得不停下。但他以为这只是着凉或衰老退化，并未深究。直到某天清晨，他突发中风昏迷，被紧急送医。医生发现他腿部主要动脉早已几近阻塞，颈动脉也狭窄了90%。这些情况与他先前所忽视的腿部讯号完全吻合。所幸经过急诊溶栓治疗挽回性命，但李阿姨的右半身仍留下严重的后遗症。这个教训告诉我们，腿部传来的疼痛和抽筋，其实早已把血管危机昭告天下，只差我们有没有听见而已。以上7大前兆涵盖了神经、血管等各个层面，勾勒出中风发生前健康隐患的腿部地图。当然，并不是说出现这些症状就100%一定会中风，但至少说明你的身体正处在危险的边缘，必须立刻采取行动来改善。那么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当察觉自己有上述任意征兆时，最重要的就是及时就医，请不要自行拖延观察，更不要乱吃成药或偏方来通血路。医师通常会先检查你的神经系统功能，看是否出现了中风迹象，例如让患者尝试微笑，双手平举维持10秒，清晰说出一句短语。透过这3步观察脸部表情是否对称，手臂有无无力下垂，语言表达是否正常，以快速判断有无中风征兆。即便当下神经学检查看似正常，医师也会根据症状安排进一步检查，如脑部断层扫描、颈动脉超音波、下肢血管超音波、心电图等，找出问题所在。如果发现大脑血管已有狭窄或微小血栓的迹象，医师可能会及早启动预防性治疗，例如使用抗血小板药物，如小剂量阿司匹林，预防血栓形成；服用他汀类药物来稳定动脉硬化斑块，甚至评估是否需要进行血管支架成形术或搭桥手术来改善脑部供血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要趁着这次警讯出现的契机，全面检视自己的生活习惯，因为那些会引发中风的危险因素，往往正是伤害腿部血管的元凶，包括高血压、高血糖、高血脂、吸烟、酗酒以及缺乏运动等。如果不加以控制，就算这次侥幸避过一劫，未来依然潜伏着巨大的风险。所以，当老天给了我们一次提前预警的机会，我们一定要好好把握。从现在开始，监测血压、血糖，将3高指标控制在标准范围内，调整饮食结构，多吃富含纤维和抗氧化物质的蔬菜水果，少吃高油高盐的食物，以保持血管的弹性。坚决戒烟限酒，因为烟酒会让血管加速硬化，出现痉挛，养成规律运动的习惯。每周至少5天，每次30分钟以上的中等强度运动，促进全身血液循环，保持健康体重，减轻腿部和心脏的负担，如此等等。或许有人觉得中风似乎离自己很遥远，腿部这点小毛病没什么大不了，但请记住，中风往往就是在我们大意轻忽时悄然而至。那些现在躺在病床上无法行走、无法言语的患者，早在成为病患之前，其实都有过后悔的时刻，后悔当初没有重视那些看似无害的腿部异常。总而言之，8成脑中风从腿开始，绝不是耸人听闻，而是医学经验给我们的一项宝贵提醒。当您年过60，或者即便未满60，但已具备高血压、糖尿病、高血脂或长期吸烟等中风高风险因子时，都请从今天开始细心观察自己的双腿，它们的力量、感觉、温度、颜色，以及隐隐传出的酸痛，都可能在传达身体状况的密码。我们今天拆解了7个关键信号，希望您能对号入座，自我检查。如果发现双腿在求救，千万别再把这些警讯当成人老了正常而视而不见。请牢记，中风并非毫无征兆的厄运，反而更常见的是警告一再出现却未被理睬后酿成的大祸。现在就行动还来得及，给自己的腿和血管来一次彻底的健检，并积极配合医嘱治疗与生活调养，为未来的日子多争取一份健康的本钱。如此一来，我们就有机会阻止悲剧发生，守护住宝贵的行动力和生活品质。毕竟，健康的双腿不仅能带我们行遍天涯，更能及时将危险远远踢开，陪伴我们踏实地迈向人生的每一个阶段。